我超级讶异，因为我想说这个就是在台湾境内使用的，没有想到他还是有非常尽忠职守的把这个讯息给了我们。人在美国，台湾社交距离 App 也提醒跟确诊者有接触，让到当地出差的旅游达人好惊讶。他是匿名的，所以你不会知道他是谁，他只是提醒你说可能要注意。仔细回想，8月11号是到内华达州参加旅游展，因为场内要求阴性证明，高瑞腾怀疑可能在电梯等公共空间有接触。有收到通知之后，我们都有去做快筛跟 PCR 两种，我们都有做。那连续每三天的时候都去做了一次，那都没有问题。案例一出，很多人好奇台湾社交距离 App 怎么这么厉害，跨国也能用。事实上，无论苹果或安卓手机都有曝露通知功能，装置之间会匿名记录接触史，但有人确诊后必须通报台湾社交距离 App 资料库，其他人再跟资料库比对才会知道自己有没有接触。换言之，旅游达人在美国接触到的是有下载台湾社交距离 App 的确诊者。曝露通知系统呢，它其实是有地区性的这样子的一个概念，每个国家对于风险的这个值都不同，像是在台湾的话是2公尺内2分钟以上就算是有风险值。 App 负责人就建议要更精准掌握自己接触史，到美国应该下载当地的社交距离 App。 而5月底因为只有29名确诊者上传资料，台湾社交距离App 被质疑效果不彰，目前已经有改善，会由 CDC 一个一个逐步的去确认它是不是这些确诊者是不是有下载 APP。 根据资料，台湾社交距离 App 有760万使用者，占总人口的2%。五月底后确诊者上传资料的比例也是3到4成，因此推估几乎有下载的人确诊后都同意上传，有效发挥提醒功能。 TVBS 新闻徐鹏、吴淑瑞、张允熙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